客栈的所有朋友。我叫林威廷，来自国立云林科技大学工业设计系，然后之前高中是读家具设计系，那在高中的时候有得过家具木工的金手奖，所以一些木作的经验。那在这次的 KID， 关于 KID 在 IG 上面说要征求做那个在墙壁上的那个板子，那我在这边有想法。那最主要列出三个是 KID 在 IG 上有说到的，第一个是希望使用复合媒材还有材料的不限制，然后第二个是希望融入 KID logo， 第三个是希望拥有花莲背包客别人的精神。对，那在设计参考在花莲这部分，我有参考 KID 在 Run 新闻里面做的暑假特辑关于花莲这部分的，那在之中看到七星潭还有泛舟，然后这些都是我画出来的一些元素，那更融入了那个在东边花莲可以看到曙光，还有那边属于被那个阿美族群特别多，那我就画出阿美族的四个特点颜色是绿色、黄色还有红色、黑色，那还有图腾，还有 KID 最主要的 logo 元素。那在背包客这边最主要是个 GoPro， 然后为什么？因为我自己是也有做一些 Vlog， 喜欢做一些影片，然后我都是使用 GoPro 来边制作的。那还有靠着双脚走，那还有喜欢穿夹脚拖，那最后一个是大家背包客应该常比这样的姿势，因为有时候要搭便车都会比这样。那在野人部分，我觉得是扎营还有火，因为火可以带到可以点亮光明，还有去烹煮。那在最主要墙这边，我以四个字想要形容。那在这边我最主要想要用简洁的方式，然后用复合的材质，然后去呈现是人生 kick 笑，就是人生 kick 笑的意思。人生不一定要平平凡凡的走过去，要疯疯癫癫的制造出自己的自己的人生，然后倒过来就是 Kid 笑人生。那为什么是 Kid 笑人生？是因为 Kid 在之前因为裸奔然后爆红，然后到现在非常的有名。那 Kid 笑人生说，不一定人生都一定这么精彩，我慢慢从低潮到高潮才知道人生的意义，还有缤纷。对，然后在这边，因为是在这个板子有深度是18公分，那我特别想要让它跳出平面的感觉，让它有立体感，所以用木头、原木头，然后去做一个最主要的搭面机，就像是这样的感觉，这样的感觉就是用原木，然后还有树皮的，还保留树皮的方式，这样。那在 Kid。Kid 这边最主要这个 logo 元素这边，我希望是用透过阿美族的主要的用纸线，然后去呈现，然后编出这样像是现在非常在木作方面非常有名的编织椅，这样用纸棉，然后去编纸线这样，然后在上面在这个人生笑这边。最主要是想要透过在里面买 LED 灯，黄色 LED 灯。那为什么要买 LED 灯呢？我希望就像是东边我们可以看到曙光一样，然后买 LED 灯，然后是打黄色的光，就好像是人生我们点燃了一个光明的样子，所以在里面买黄色的 LED 灯这样。然后这最主要是我对于自己的看法，那希望这次可以看 Kid 的背包客栈所有工作人员一起完成这个设计案，谢谢。